放弃做这件事情。49岁的周姓男子长期受到打呼困扰，太太甚至担心是否睡一睡就会没气了。就医检查后发现，竟然是因为舌底组织肥厚向后塌陷，睡眠呼吸道肌肉松弛，造成严重的呼吸道阻塞。我自己以前呢，会感觉睡着的时候会自己把自己憋醒，那是感觉到就是睡着的时候突然一下就醒了。然后另外一个明显的一个差异是什么呢？是我老婆。他是我的观察者，以前他告诉我，第一次发现也是他告诉我，现在他会跟我说，听不到你打呼噜的声音了。经过医师综合评估，适合采用达文西手术系统，术后积极配合口咽肌力训练跟减重8公斤。现在睡眠检查显示，打呼指数改善高达96%，睡眠呼吸中止跟浅呼吸指数也改善超过60%。所以我们透过这个达文西的这个睡眠手术呢，将他的这个舌头底部做一个2到3公分的一个呼吸的走廊，让他在手术之后呢能够顺畅的呼吸。那术后呢，再透过我们的这个止鼾的肌力训练，去强化我们的这个手术的效果，让它能够维持长久。那我们也请个案配合我们做体重的控制啊，还有鼻腔过敏的管理啊。医师表示，许多人误以为手术可以一次性彻底根治打呼，如果要降低复发风险，术后仍需要积极配合体重控制、睡姿调整、呼吸道肌力训练以及过敏预防的整合管理。中路新闻谢佩英采访报道。